人家来到这个营区叫爱丽丝露营区，然后这里就是藤枝。那藤枝这个地方，我以前很常来骑机车露营。他们路呢，真的就是比较令人紧张一点，那个碎石跟落石真的太多了，所以开的时候就非常紧张。开始搭帐篷吧，给大家看一下。这边就是很多树，终于来到了快要焚火的季节了。虽然说今天还没有很冷，但是晚上一定会冷，所以晚上烧爆。大家我成功了！我刚刚还想说完蛋，就是我好像不知道怎么搭，但是随便弄一弄呢，我就搭起来了，给大家看。再来说这边应该是要可以扣住的，对，它就变得更挺。但这边没有扣住的那个环，对，那个环在这边，所以就代表说应该是我弄反了。不对啊，可是这样也不对啊，这样怎么是弄反？啊，前后可能外帐的前后弄反了。所以才导致这个没有办法让它硬拼起来，但我是觉得没关系，对，应该是还好。我人进去，我还是可以好好的躺在里面。
大家，我终于搭完帐篷了。今天又是一个全新的配置。金字塔帐有用过几次，然后这个内帐是第一次使用，我觉得其实还不错。我之前用金字塔帐的时候，就是直接搭配行军床，然后拆炉这样子。然后这一次我觉得有一个内帐在里面，真的蛮好看的。然后我也放了行军床在里面。Opportunity from East LA to Tennessee, and I hope it comes by 2025. There's a four-way stop on a one-way road, and that 210 view never felt like home. This place is truly meant for me. Why the hell am I still out here waiting? Shine on me, break my back and grind my teeth for a paycheck. It's all I'm meant to be, just stuck in between. I didn't think I'd ever get this low. All these words are messages from outside. Baby body looking around, terrified to let my story through somebody else's eyes. There's a four-way stop on a one-way road, and that 210 view never felt like home. This place is truly meant for me. Why the hell am I still out here waiting? Don't know why the city lights don't shine on me. Break my back and grind my teeth for a paycheck. It's all I'm meant to be, just stuck in the in-between.跟大家说，之前我去的那个阿蒋的加23咖啡馆，他们家的咖啡都真的蛮厉害的。好好喝哦。那我之前在那边有买豆子，然后那包豆子一下就喝完了，因为真的太好喝了。我连在家每天都在喝他们那一包豆子，一下就喝完了。我还想要再回购。跟大家说，我今天呢没有太多时间耍废，为什么呢？因为我今天要久违的扫木头，真的好久没有扫木头了。还有劈柴，对，没错，期待。但是现在的季节是还没有用到柴炉的季节，所以我们今天就是一样用达哥的烽火台来烧柴。你看得出来我非常兴奋吗？因为我觉得上次虽然说也有就是烧木炭，用木炭去烤肉，但是我就觉得
还是少一种感觉，对，还是少一种感觉。分火分起来，各位露营人们！虽然说呢，他们家的木头是已经不需要再劈了，这个大小直接烧就是非常刚好，但是劈柴也是露营环节里面很有趣的一环，不可缺少。虽然说不用劈，但是我要劈，没有人可以阻止我劈木头。今天有带打嗝的刀子，也可以用这个来劈柴。超完美，超完美的！哇哇，做到诀窍了！哇！现在今天晚上了，我要准备料理了。然后这个就是我这次新买的东西。有一天看那个日本的露营的 YT， 然后他就是用类似这个东西，但是他使用的是比较更小，然后更轻的。我觉得我有点买错了，这个超级重，对，这个真的超级重的。虽然说它也没有很贵，但是有点买错了，因为我会想要买稍微再轻一点的。对，但是算了，没关系，就还是可以带了，只是就是比较重。我们今天就来玩玩看这个新东西吧。然后呢，现在大家也知道嘛，今天呢这一集是料理的血耻之战，没错，我会打起225分的精神去完成今天的晚餐。
必须要完成。上一支影片，我回家后就在想说，我到底厨艺怎么会这样？就是我到底那天在干嘛？我真的就是很懊恼，你们知道吗？虽然说观众已经很习惯我料理常常失败这件事情，但是我还是想要成功啊！我还是想要做出很厉害的料理。就是这一天了，好吗？就是这一天了。今天带了肉肉，这个是一个厂商寄给我试吃的。如果我觉得吃起来不错，然后价格什么的都还不错的话，有机会来开团这些肉肉们，所以我要先来试吃。然后这个是安格斯翼板牛肉，像我的火已经顺利的升起来了。哦。小一点。
哇！下去，哎呦，下去。烫。哇！哇！哇塞！天哪！这是我今天的晚餐，辣咖喱牛肉乌龙面，奉上。哦，把它搬开！天哪，傻眼！令人傻眼的一餐。大家千辛万苦，终于来吃了，好饿哦！嗯，哇！
哇！好像不用多说什么真的好像可以不用什么都，我在讲什么？真的好像可以什么都不用说说一下这道美食的感想。它呢，因为我有加咖喱嘛，然后又有加牛奶，然后又加了一点辣椒粉，所以呢，这3个东西非常的 match， 它们非常的合。第一口你会先吃到咖喱味，然后微微的辣感就会上来，但不是很辣的那种。然后因为我有加牛奶，所以在尾韵的时候呢，会有那个奶香味出来，就那种咖喱奶香味出来。Excellent， 真的 excellent。好久没有在露营的时候吃的这么开心了。哇，之前真的都是上次真的是对不知道在吃什么每一根面条都吸饱了我的酱汁。很棒很棒，你今天做的很棒。先吃一半，然后我们接下来做第2道料理，大家再一起吃。烧酒，这放太多了。然后刚刚差点这个锅子拿不下来，以后都要记得戴手套了啦。哇！哇，感觉挺赞的诶，骨头，这个放上去。哦，等一下，不管，就是要放。哦，好烫，好烫。给大家看，这是我今天的晚餐：烧酒蛤蜊跟辣咖喱牛肉乌龙面，还有火，超完美！这样我们来庆祝吧，庆祝我这完美的晚餐！先喝1664的这个茼蒿啤酒，它看起来非常好喝。它是有，我看一下哦，覆盆子果汁。然后甜橙果皮的，感觉非常好喝，没有喝过，来喝喝看。因为之前都是喝那种
算是很甜的美酒。这次来喝喝看这种比较酒味重一点的啤酒。哦，很啤酒。干杯！这个蛮好喝的，因为我是一个真的不喜欢喝啤酒的人，但是这蛮好喝的。但我觉得我烧酒加太多了。那个酒精还没有完全蒸发掉，但还是蛮好吃的。可丽。跟大家说，刚刚不是把这个煮蛤蜊的锅子放在那个木材上面煮嘛？然后刚要好的时候拿下来的时候，打开盖子，不知道为什么那个火直接超恐怖的窜上来，然后我的手就被烧到了。现在没有事，但是我这边会有一点手毛嘛。刚仔细看我那个手毛都 Q 起来啊，全部都 QQ 的，他们被烧到了，超好笑的。对，我被莫名的除毛了，这边现在是有点感觉没有毛的状态。大家记得要戴手套，应该只有我会忘记戴手套，很烫，真的很烫。Does go on forever. I know I choose you every time. You say you're the only one for me, yeah. So if you love me, then tell me how much longer do I have to wait? I'm not getting.哦，大家分享今天要吃的饼干，看不到是什么饼干？美式沙沙酱是波德多出的，太大片了吧？
Something that can last. We can mess it up if we keep moving too fast. You say you're the only one for me. Yeah. So if you love me, then tell me how much longer do I have to wait? I'm not getting any stronger. I'm losing my faith, and I could be wrong, but I swear it's true. Yeah, even if the world gives up on us, I won't give up on you. Tell me how much longer do I have to wait? I'm not getting any stronger. I'm losing my faith. And I could大家早安。刚老板娘来，然后她说应该会下雨，结果真的开始下雨了，现在非常的尴尬。感觉是会下，然后山上最怕下大雨了。好，所以我现在如果还简单吃一吃，就赶快回去。毕竟这个山路比较不好开，然后也都有小小土石流的现象，所以我怕如果等下遇到大雨的话，我就会非常紧张。我从大学的时候开始，不知道为什么就非常爱喝左岸奶茶，非常好喝。然后快点了，我去买了这个泡菜，就是很多观众跟我说这个超好吃，全联的这个庆尚北道。然后那天发 IG， 又有超多人跟我说这个真的很好吃，所以我来吃吃看。我终于找到你了，红色盖子。嘿咻！要等洛梨稍微软化一点。맛있겠다.
今天就完成了这个泡菜洛梨鲔鱼沙拉，很快速，真的很快速。那也没有加什么调味，其实应该可以加点胡椒，我先试试看好了。然后这个不知道好不好吃。其实都是算是鲔鱼的味道。单吃这个泡菜看看，放在里面有点吃不出来它的味道是什么。哦，我觉得它比我上一款吃的那个还要辣，然后也比3款的还要甜，还不错哎。这个很感觉拿来用火锅也很赞。大家，哇，抽完了，没错，我准备离开了，现在没有下雨。对，谢谢，在最后收的时候，雨停了，谢谢，哇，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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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家拜拜，下次影片见啦，哇，接下来就是另外一项考验了。然后慢慢的开下山，一堆石头路等着我啊！加油，我做得到的。下完，它飞到我的胸口了，去啦！哦。